骑电驴出去逛，这次是浙江海盐的海滩角，还有海盐大风车。这是乍浦的东山中路，现在是观海塘，14公里40分钟。跑到这么一条小路上来了。沿当前道路继续骑行890米。这就是骑电驴的好处。继续直行500米。这里是杭州湾跨海大桥，定位这边是海滩角。看一看，这下面全是赶海的。哎呀，这条冒死赶海的人。海盐，哦，这有卖这个刮痧的。资讯支付收款10元。这是杭州湾跨海大桥，这么多人，这么多风车。现在是早晨10点45，这是杭州湾跨海大桥，这边可以抓小螃蟹、跳鱼，反正贝壳啊啥的是没有，什么黄泥螺也没有。啊，这边没有遮阴的地儿。哦，这一阳就得靠自己带伞。漂亮，这么大一片，还不知道是几点，是涨潮退潮。下面都是泥，洗的话就得泡这个旁边积的这些海水。不错，可惜旁边都是化工区了。换下一个地方，还有个。好多骑车的，超过他们。这么多集装箱，好像只能骑这么一段，前面貌似过不去啦。这出不去啊！这导航让走这儿，过不去。这边就是港口了，杭州湾。算了，放弃了，原路返回。刚才堵住的是海盐码头，这个地方还是不值得来了。也不对呀，他们车咋进来的呢？车是从这边 demo 一下，就是从这儿绕进来。好坏了，海盐大风车了，上面还有个摩天轮，暂停开放。右转，进入海景路。防晒导航即将带你进入阴凉路段。210米后到达目的地附近。这里是海盐的大风车，其实也没几个。再往那边杭州湾海盐港，这边都退潮了，没人下去，估计下不去。那有个摩天轮，这是我的坐骑，这是昨天摔的。哦，这边是建的乐园，烂尾了。沿着一直走，看看能到哪。我这边盖了好多房子，估计都烂尾了。这边就有这个，算是渔民吗？在滩头上捡东西。那边还有一个，他们咋下去的呢？走了这么一路，没看到能下去的地方。接下来我们去看赤海观塘，还有观海园。我是刘佳佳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